两岸观天下，欢迎收看正在直播的两岸新新闻。今天有哪些重点消息要关注？一起先来了解。以色列总理15年来首次访问印度，印以关系未来如何发展引关注。美国试图在叙利亚组建边境安全力量，叙利亚、俄罗斯、土耳其三国极力反对。 国土资源部表示，住房工地政府将不再垄断，宅基地将三权分置。台湾农田水利会改制案今天在台立法机构闯关，5000人上街抗议。 首先来看头条。 当地时间15号，印度总理莫迪与到访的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举行会面，双方就两国在能源、国防、网络安全、经贸以及农业等各个领域的合作深入交换了意见。双方表示将把两国关系发展提升到新的高度。莫迪与内塔尼亚胡的会面被外界视为是内塔尼亚胡此次访问印度的重头戏。 在会晤结束后，双方领导人共同出席了联合记者会，并介绍了双方会晤的大概情况。莫迪表示，内塔尼亚胡的此次访印之旅是两国友好关系中期待已久的时刻。此次访问也将两国建交25年的历史推向了一个新高潮。双方在国防、经贸、投资、影视制作等多个领域的合作方面达成了广泛共识，同时双方也将在增进两国人民福祉方面进行更进一步的合作。 内塔尼亚胡则表示，在双方领导人的共同努力下，两国关系发展进入到了前所未有的新阶段。他与莫迪就防务、农业发展、科技、海水净化、能源、网络安全、经贸投资以及医药等各个领域深入交换了意见。内塔尼亚胡甚至坦言，他寻找到了和自己想法一样、想把印以关系提升到新阶段的好伙伴、好搭档，而这个人就是莫迪。 此外，在双方领导人会晤结束后，还发布了一份联合声明。在这份联合声明中，双方重申了两国的战略伙伴关系。声明中还提及到了有关巴以问题的相关内容，但措辞非常谨慎。声明中没有提到解决巴以问题的具体措施，只是表示双方重申支持早日恢复以色列和巴勒斯坦人之间的和平谈判，就所有悬而未决的问题达成全面的谈判解决办法。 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于本月14号至19号对印度进行为期6天的访问，这是15年来以色列总理首次访问印度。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到访印度，受到了印度总理莫迪的热情款待。印以关系的新时代会随着这次历史性的访问拉开大幕吗？具体情况，请小南带来分析。小南。 好的，王刚，从刚才的新闻当中，我们可以注意到这一次的访问陪同内塔尼亚胡出访的是一个超级豪华的代表团，有来自102家以色列公司的130多人组成，涉及到了农业、水资源、网络安全、医疗保健等等多个领域，也显示出了以色列对于这一次访问的期待。 而事实上，近年来呢，印以两国的双边贸易从1992年的2亿美元直接飙升到了2016年的41.6亿美元，也显示出了良好的势头。但是，这个数字仍然是远远低于以色列和它最大的贸易伙伴美国和欧盟近400亿美元的年度贸易额。在内塔尼亚胡出访之前，以色列驻印度大使丹尼尔·卡蒙就表示说道：“内塔尼亚胡带来130名商人，就反映出了以色列与印度。” 来做生意的热情。除此之外，有关防务和安全方面的讨论也会列入到这一次的议事日程。不过，尽管我们可以看到两国的关系呈现出了良好的势头，但是有关中东事务、军事合作不确定性也给两国关系带来了一丝不稳定。此前，印度投票支持联合国大会一项提案，这一提案谴责特朗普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首都这一决定。这样的举动为两国希望建立更为密切的外交关系就泼了一盆冷水。 以色列驻印度大使丹尼尔·卡蒙在采访当中就淡化了印度的选择。他说：“两国关系比联合国投票更加紧密。”其次，本月早些时候，印度取消了与以色列拉斐尔公司价值5亿美元的反坦克导弹交易，其中的原因目前还不知道。但是这也为这次的行程蒙上了一次阴影。那么目前呢，内塔尼亚胡的访问还是在进行当中，成果也尚未知晓。不过据报道，以色列是印度重要的武器供应国，每年平均出口大概有10亿美元的军事装备。所以接下来，至于印度和以色列两国的关系将会如何发展，我们也会保持关注。好的。
王刚，以上就是我的梳理，再把时间交还给你。好的，谢谢小南的梳理。叙利亚外交部当地时间15号发表声明，强烈谴责美国主导的国际联盟试图在叙利亚东部组建民兵武装的做法。由美国主导的国际反恐联盟发言人托马斯·威尔14号表示，国际反恐联盟已开始在叙利亚建立所谓的边境安全力量，相关的培训和招募工作正在进行，目前有大约230名人员正接受训练，最终计划达到3万人。针对美国的这一计划，叙利亚外交部15号表示强烈谴责，称其严重侵犯了叙利亚的主权和领土完整。一位政府高级官员表示，任何加入美方主导的边境安全部队的叙利亚人都是卖国贼，背叛了叙利亚祖国和人民，将会受到严惩。俄罗斯联邦委员会信息委员会主席普什科夫15号在社交媒体发表评论，指责美国主导的国际联盟试图在叙利亚东部组建民兵武装之举意在分裂叙利亚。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则表示，美国在叙利亚东北部地区组建民兵武装的做法是在组建一支恐怖部队，土耳其将会在这一武装还未组建完成之前将其扼杀在摇篮中。有专家分析称，美国此举只在国际社会上造成一定的混淆。不可改变的是，它依旧是叙利亚的反政府武装。美国更多的是希望向国际社会传递这样的一个信息，就是说它所支持的这个叙利亚的反政府武装已经控制了一定的地盘，甚至具备了和叙利亚政府军抗衡的能力，而且呢，也是希望从名字上那么具有相当的伪装性和欺骗性。巴勒斯坦解放组织中央委员会当地时间15号宣布，巴方将暂停承认以色列，双方业已达成的和平协议不再有效。同时，巴方不再接受美国作为巴以和平进程的调解方。巴解组织中央委员会当天发表公报说，巴方将暂停承认以色列，直至以方接受巴勒斯坦以1967年边界为基础建立国家，结束对东耶路撒冷的占领，并停止在约旦河西岸建设犹太人定居点。巴方近期目标是实现巴勒斯坦独立。根据公报，巴方不再承认巴以双方在实现和平过程中与奥斯陆、开罗、华盛顿等地签署的一系列和平协议的有效性。巴方敦促联合国担负起促进巴以和平的责任。巴解组织在公报中说，巴方拒绝接受美国总统特朗普承认耶路撒冷为以色列首都，并将启动迁管进程的决定。在特朗普收回相关决定之前，巴方不再承认美国作为和平进程调解方的身份，也不再视美国为和平进程伙伴。去年12月6号，美国总统特朗普宣布承认耶路撒冷为以色列首都，巴方强烈反对。特朗普随后威胁停止向巴方提供经济援助，以迫使巴方恢复与以色列政府谈判。日本在野党民进党、希望之党15号在东京举行会谈，就两党在众参两院组建联合会派达成一致。若顺利推进，新会派将成为国会在野党最大会派。日本民进党和希望之党在当天达成的共识文件中写道，对安保法进行必要的重审，包括删除其中被指违宪的部分，打算推动局部修改安保法。民进党与希望之党在安保政策领域立场分歧较大，民进党历来主张安倍晋三政府推动成立的安保法违宪，要求废除，而希望之党实际上承认并接受了安保法。朝日新闻报道，两党共识文件没有将安保法定性为违宪，显示民进党让步，因政见不合，两党内部对国会结盟存在反对意见。此前，两党也曾想把当前最大在野党立宪民主党拉入己方阵营，但14号立宪民主党党首枝野幸男明确表示，三党结盟是不可能的，因与希望之党在宪法和安全保障等方面的认识迥异。去年10月众议院选举期间，日本在野党上演混乱重组，民进党与希望之党策略性合并，随后分裂。原民进党干事长枝野幸男另立门户，成立立宪民主党。而希望之党在选举中表现远不如预期，势头遭重挫，安倍独大的政治格局持续。更多消息，来看一组简讯。据韩联社报道，据韩国统一部16号消息，韩国政府当天成立联合工作组，为赴韩参加平昌冬奥会的朝鲜访问团提供各方面支援，包括为朝鲜体育代表团、啦啦队、艺术团的活动、演出、宣传工作等提供协助。乌克兰外长克里姆金15号通过社交媒体宣布，当天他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就有关乌东部顿巴斯地区形势的问题进行了电话交谈，
克里姆金表示，乌克兰和俄罗斯的立场目前还存在巨大差异，但双方表达了努力达成协议的意愿。苏格兰政府首席大臣尼古拉斯特金15号在首府爱丁堡发布英国脱欧影响报告，指出根据苏格兰政府的分析，一旦英国实现硬脱欧，苏格兰经济每年将遭受127亿英镑的损失。当地时间15号，印度尼西亚首都雅加达的印尼证券交易所大楼大堂上方夹层发生垮塌，造成70余人受伤，其中大部分是来自印尼巨港市的大学生。警方初步调查后表示，事故并非炸弹爆炸引起，不涉恐怖袭击。更多新闻马上回来。国土资源部表示，住房工地政府将不再垄断，宅基地将三权分置。厦门航空今天正式开通北京到哥打基纳巴卢沙巴航线，每天一班往返。欢迎回来。在昨天召开的全国国土资源工作会议上，国土资源部部长姜大明表示，2018年我国将探索宅基地所有权、资格权、使用权三权分置，落实宅基地集体所有权，保障宅基地农户资格权和农民房屋财产权，适度放活宅基地和农民房屋使用权。国土资源部部长姜大明表示，我国将研究制定权属不变、符合规划条件下非房地产企业依法取得使用权的土地作为住宅用地的办法，深化利用农村集体经营性建设用地建设租赁住房试点，推动建立多主体供应、多渠道保障租购并举的住房制度，让全体人民住有所居，政府将不再是居住用地唯一提供者。三项改革试点要以农村集体产权、农房抵押、乡村治理、户籍财税、社保、金融等相关领域改革，加强统筹协调，切实增强改革的协同性。姜大明同时强调，城里人到农村买宅基地这个口子不能开，按规划严格实行土地用途管制这个原则不能突破，要严格禁止下乡利用农村宅基地建设别墅大院和私人会馆等。专家表示，宅基地三权分置和利用集体建设用地建租赁住房是贯彻多层次供给和租购并举的重要内容，突破了城乡土地供应的二元分化，使农村集体土地不需经过征地环节就可以进入城市供应，是重大的政策创新。国土部鼓励集体用地建设租赁房，有利于提高用地指标紧张的城市加快租赁房源供应的可能性。目前中国大部分一二线城市国有土地相对紧张，而部分区域存在的城中村等集体土地，如果部分进入租赁市场，有利于房源供应，也有利于城中村改造。今天厦门航空正式开通北京到哥打基纳巴卢沙巴航线，这是北京首条直飞东马来西亚的国际航线，也是厦门航空第一条由北京始发的国际航线。我现在在雅比国际机场，而在我身边已经抵达的呢，就是厦门航空本次新开通的北京直飞沙巴的 MF8001 次航班，这也是首条由北京直飞沙巴的航班。以往呢，可能需要9个小时的中转飞行，现在只要5.5小时就能够到达了。飞机抵达后，哥打基纳巴卢国际机场以传统的水门仪式迎接首航航班。身着特色民族服饰的当地姑娘们也热情地为每一位下机的乘客送上了代表祝福的当地传统项圈。随着本次航班开通，哥打基纳巴卢直飞中国的航班已达到91个班次，未来还将开通直飞长沙、天津的航班。那么这是两地呀，可以说是务实合作不断发展的一个具体的举措。这将进一步便利这个双方的人员往来，也将对两国人民啊带来实惠，是吗？当然了，也对这个双方的，今后啊进一步开展这个旅游啊、文化交流合作呢，也将这个发挥极大的这个作用。据了解，本次新开通航班每天一班往返，时间分别为早上6:25从北京起飞，以及下午19点从哥打基纳巴卢起飞。同时，厦门航空还将原本每周3班的哥打基纳巴卢福州航线拓展为每天一班，进一步方便旅客出行。这条航线呢，我们是争取把它做成一个定期的，这个厦门航空公司在首都机场定期的国际精品航线。厦门卫视记者马月、白东涛，马来西亚沙巴采访报道。
今天上午，厦门海关与工商银行、中国银行、招商银行、光大银行宣布深度合作，为中小企业启动基于历史通关数据的无抵押贷款计划“关数亿”，最高授信额度可达200万元。这是国内银行首次基于海关通关平台记录，给企业提供无抵押信用贷款，帮助企业解决融资难题。据介绍，通过关数亿，外贸企业不需要提供抵押、担保和保证金，获得的贷款是跟历史通关数据绑定在一起，最高授信额度可以达到200万。企业使用中国电子口岸卡进行认证及授权，然后通过手机微信发起授信申请，就能在云端关数亿平台进行智能评估，获取自己的海关纳税信用。仪式启动现场，就有一家企业成功获得银行30万元的信用额度，有效缓解了年末岁初提前储备货物的资金压力。能跟银行中间这个缩短的一个时间距离，我们可能随借贷款的时间会更快一点。更快一点，对我们企业来说，我们时间就属于就是金钱。贸易体系上面的融资，能够有一个更加可信的一个渠道啊，那。目前呢，其实这个我们认为这是迈开了就是促进贸易便利化的一步啊。这个实际上把以前只是把这些政府数据只是服务于政府部门，然后呢就是往前走了一步。虽然说这一步很小啊，但是意义很大。沈巍表示，外贸企业积累真实的交易数据，其产生的效益是正向递增的。2017年，厦门进出口贸易总值在2000万美元以下的中小微外贸企业共有11074家，占厦门市年度进出口贸易企业的95.7%。而这部分中小微型外贸企业普遍面临融资渠道窄、成本高、金额少等问题。针对这一困难，接下来海关通关数据应用平台还将联合全国17家股份制银行推出更多举措，打造整个外贸生态圈的闭环。最主要是把企业的数据、企业的这些进出口贸易数据用来计算以后呢，给它一个评级。未来我们是那个全面这17个银行，全国制的股份银行都会接入进来，中融工建交啊，那个民生银行啊，这些都会。昨晚，2017中国拳王赛最后一站的比赛在厦门工人体育馆举行。在49公斤级中国拳王金腰带的争夺战中，来自贵州的选手何君君发挥出色，击败该级别老将吕斌，勇夺中国拳王金腰带。在49公斤级中国拳王金腰带的争夺赛中，贵州选手何君君迎战去年该级别冠军吕斌。比赛开始后，两位选手均展现出了强烈的求战欲望，犀利的组合拳毫无保留地轰向对方，场面异常激烈。何君君在进攻的主动性上更胜一筹，但吕斌的击打效果更加清晰，高强度对抗的场面长时间难分难解。直到第6回合，何君君左右手上勾拳多次穿透吕斌的防护，直接命中，气势如虹。随后的第7、第8回合，何君君继续保持高质量的进攻，直到全场结束的铃声敲响，78比74，三位裁判用相同的比分一致将胜利判给了何君君。正面交锋的时候，我避开锋芒，然后等他收回拳或者放松的时候，我再抓机会，这样打比较好。我现在的目标就是职业拳击金腰带，东京奥运会也是我目标之一吧。在昨晚的比赛中，三场中外对抗电场赛也十分精彩。中国选手分别迎战了来自俄罗斯、塞尔维亚的3位外籍选手，凭借着身高和臂展的优势，两位俄罗斯选手先后取得胜利，而塞尔维亚选手则在比赛中意外受伤退出比赛。中国选手托和提琼毛拉获得了比赛的胜利。中国拳王赛是由中国拳击协会独家授权的国内最高水平拳击赛事，本赛季从2017年9月一直持续到2018年1月，共在天津、南宁、厦门等6座城市上演了13站精彩赛事。获得各级别中国拳王称号的拳手还将向世界各职业拳击组织拳王发起挑战。更多消息来看一组简讯。明天起，乘客就可购买除夕火车票。今年春运，广州、北京、上海等10座城市被称为火车票最难买票的出发城市，一些热门线路基本少有余票，放票后很快就被抢购一空。
据工信部网站消息，我国拟将电动自行车的最高车速由20公里每小时调整为25公里每小时，整车质量由40公斤调整为55公斤，并对具有脚踏骑行功能进行了强制性规定。我国是全球电动自行车生产和销售第一大国，目前全社会保有量约2亿辆，年产量3000多万辆。公安部交通管理局今天表示，酒后驾驶超标电动车与酒后驾驶机动车同责。据了解，目前工信部正在修订国家标准电动摩托车与电动轻便摩托车安全要求，符合该标准的超标电动车将被列为机动车。中国福利彩票发行管理中心发布消息，2017年我国福利彩票总销量达到2169.77亿元，同比增长5.1%，为国家筹集公益金超过620亿元。更多新闻马上回来。台湾农田水利会改制案今天在台立法机构闯关，5000人上街抗议。陈水扁公然登门为李登辉祝寿，台湾网友讽刺真是天下奇观。欢迎回来。台湾农田水利会改制案今天在台立法机构闯关，反对将农田水利会改为公务机关，会长民选改为官派的民众聚集在立法机构外抗议表达诉求。今天下午，台立法机构在民进党民代占多数席位的优势下，处理农田水利会组织通则修正案。若修正案通过，台湾农田水利会长将改为公务派遣，同时水利会也将收归公有。据了解，台湾地区现有17个农田水利会，一个水利会联合会，现任农田水利会会长、会务委员将在2018年5月任期届满。过去，农田水利会多为国民党选举票仓。民进党长期无法参与水利会内部运作，外界质疑蔡当局借由改制，通过收归公有的方式，掌控农田水利会的人事经营权，瓦解国民党的基层庄脚。所以我们在这里呼吁啊，反对党特别是国民党，在这件事情上应该放弃啊政治上的计算。也会提出国民党的版本，那全力的来护卫农民的权益。为阻止农田水利会组织通则修正案通过，今天下午包括云林、宜兰、桃园等各地农田水利会的近5000民众集结在台立法机构外表达抗议诉求。国民党主席吴敦义也到场指挥党籍干部声援，抗议蔡当局欺压农民、霸占财产、剥削农民权益。近日保外就医的陈水扁是丑闻不断，继昨天高调为李登辉祝寿被骂惨之后，今天再度被台湾网友爆出啪啪走的视频。有岛内网友表示，陈水扁既然精神这么好，应该赶紧回监狱服刑。台湾加油！穿着蓝色外套的陈水扁参加参会后开心地与众人合照，他右手拿拐杖，行动自如，不需他人搀扶。之后他还摇手提醒众人不要发到网络上，众人当场回应绝对不会，但转头合照的视频就已经在网络上流传。台湾网友看到影片后忍不住留言台湾的悲哀，也有网友质疑，既然精神那么好，难道不用再关了吗？因贪污入狱的陈水扁自2015年获保外就医以来，多次不顾规章红线到处刷存在感。昨天下午，陈水扁在儿子陈志忠与随从的陪同下，为台湾地区前领导人李登辉祝寿。陈水扁与李登辉交谈近1小时，期间他们还牵着手向对面山头聚集的摄像机挥手致意。有台湾网友留言质疑，转型正义转到贪污犯不用关，还可以到处啪啪走。还有台湾网友讽刺道，天下笑话天下奇观。国民党发言人洪孟楷发文表示，李登辉办公室发言人王彦军说两人身体都很健康，那么请问健康的陈水扁可以继续服刑了吗？对于陈水扁15号的拜访行程，台中监狱指出有接获陈水扁申请要到台北探视朋友，但未告知对象是谁，直到媒体转告才知道其探访对象是李登辉。狱方表示将了解陈水扁的探访行程，然后再就实际情况评估陈水扁此举是否违反保外就医相关规定。厦门卫视驻台记者廖源台北综合报道。陈水扁、李登辉两人撕破脸长达10多年，此次陈水扁借着李登辉96岁生日祝寿破冰，背后意味外界有着诸多解读。我们请小南带我们来了解。
向南。好了，王刚，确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的扁李合体是让外界觉得非常的讶异，甚至有点跌破眼镜的感觉。有人就说，这陈水扁的病情看起来就像是月亮一样，初一十五都不一样。我们来看一下国民党青年次团草鞋联盟发起人李正浩就指出，李登辉和陈水扁作为台湾地区的前领导人，一个呢是为了维持自己的政治地位，虽然已经96岁高龄了，还在努力的去打起精神，把手举得高高，试图营造出一种我很健康的状态。但是另外一个呢，为了保外就医，正值67岁壮年，但是却假装身体好像不太好，哎，手颤抖着也举不高，费心去维持自己不健康的一个形象。平常还不觉得，但是今天两人同框一看，这个对比可谓是鲜明而又讽刺。李正浩也是沉痛表示，或许台湾就是在这样虚假的表象之下，一步一步成为了台独分子政治权力的兑换券。我们再来看台湾媒体的舆论认为，陈水扁手拄着拐杖由看护搀扶离开，李登辉手掌连续还在脸上抹了好几下，这是眼泪吗？其实李登辉和陈水扁已经是被定了性口诛笔伐之人，他们对台湾的不断沉沦是负有罪责，历史会对他们进行清算。日暮黄昏，四望苍茫，李扁还在做着台独大梦，但是两岸统一的进程却已经在大步的推进。接着来看中评社的评论，认为陈水扁借着李登辉96岁生日来祝寿破冰，除了要去争取所谓的特赦之外，其实还有个重要的目的，要拉抬儿子陈志忠来进行参选。由于李登辉对蔡英文上台之后的表现是有意见的，那么蔡英文呢开始和李登辉保持了距离，如果未来扁李相结合，想必一定会给蔡英文带来很大的压力。我们最后来看人民日报海外版的报道，就指出岛内民众的抗议是如影随形，那么绿营呢又继续是以连任议题赤裸裸的逼宫，蔡英文的噩梦才刚刚开始。2018年底的县市长选举将是这一次蔡英文的一场大考，以民进党目前的表现来看，很可能会在这一次的选举当中栽跟头，届时独派就会借机要求蔡英文负全责，并且让出党主席之位，再拱赖清德上位。那么如此一来，在2020年，民进党有史日前，台湾所谓劳基法修正完成，岛内民众劳动权益再受关注。最新数据显示，近90%的上班族自认惨遇不良雇主，有77%选择隐忍，平均苦撑1.5年就闪人。那么，最常遭受不合理对待的产业是以医疗业、不动产业与百货贩卖业比例最高。据台湾1111人力银行调查，88%上班族自认遇过不良雇主，在职场上遭受过主管或老板的不合理对待。最常遇到的不合理对待包括指使做杂事、言语嘲讽或辱骂、超时加班不给加班费、精神压力或被排挤，以及常态加班。调查显示，遭遇不合理对待时，高达77.4%的上班族选择隐忍，但也有19.2%的上班族选择捍卫工作尊严，会在当下反击或拒绝。就产业来看，最常遭受不合理对待的产业以医疗业、不动产业与百货贩卖业比例最高。同时，调查还发现，上班族愿为五斗米折腰的时间并不长，遭受不合理对待有超过60%上班族会离职，还有34%上班族想离职。而在遭受不合理对待的工作上，平均从业时间只有19.3个月，即大。感谢收看今天的两岸新新闻，再见。